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今天天气也挺好，好久没有这么好的天气了。我来这里已经3次了。现在我的房车已经出来了，应该该换的件换了，还有冰箱那个件没来。第一个件呢，就是黑水箱的拉杆完全锈了，这个杆没锈，你看，这个杆锈了，换了新的，一看就是这个是新的换的。这个锁是现在换了新的锁，新的钥匙。它怎么里面的键能够断了呢？里边还是金属键。空转的时候呢还可以，就是不那么顺，可能是新的事儿。关键是这个电池，现在是12.2，逆变器也没开，就这样子，里边全部灯全部都没用。一个晚上它马上就降到11点几，这是不正常的。我一般都是把这个电池完全关了，它才不消耗电。地方还没换，因为这个键没来，这个开不开？你看，这个开不开？应该是两边开的，这两边开的，那边你看这边开是没问题的。还有一个键呢，换了什么呢？这个没有换。这个就是我昨天装的这个部件，原来是选坏掉了。这个呢门啊就是两用的，这关上去以后，这是洗澡间，这关着的。那睡觉的时候呢关过来，你看这很容易关上了，我也发现了，为什么它那个坏掉呢？就是因为这些专业人家不认真，或者根本没这个技巧。这个圆跟这个轴必须在一条线上，也是同心，必须同心，然后才没问题。结果我拆了以后呢，底下有2个洞，那么说它装了2次了都没装对，而且装第2次的时候，它应该把第1次那个洞要堵上，然后第2次那个钻进去呢才能够不变形才稳。所以我把它拆掉以后呢，那2个洞我都用木头塞子把它塞紧了，然后我又往外移了1个多毫米吧，这样才正常了。这个房车厂呢是有50年的历史了，还有这些毛病。现在在制造房车还是有很多问题的。你比如说这个冰箱是现在新式的，情有可原，原来就是一边开的，现在2边开，现在有出现的问题。在这里的事儿就告一小段落吧，那个件儿了还要过来换。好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